定谈袂好。只是我们透过这个形式，我们凝聚一个家的向心力。告诉他们，哎，你保守着你迄个，赶快解决。王老师被爆出来，就我蛮同意周老师的，一直的心吼过意不过去，就掉了那个，就心意的问题嘛。所以刚刚徐老师也讲嘛，然后一定要清明，有心意就去了嘛。啊 ，OK， 看一下影片好不好？好，你赶紧拔船嘞，下好。你是要开什么店？对啊，就是那个开菩提心啊。佮港湾佮港湾嘛是菩提心呐。啊，所以你改设计的啊？对，就是，其实这个当初雏形呢，两三年前，其实爸爸那时候还在的时候就有提过，然后要做，要做一个什么？因为我们那时候台北市的那种就是焚烧的那个法规啊，很严格嘛。现在有时候炉很小，你说以前那种早期的那种很大的灵厨啊，我们是要先看完吗？老弟，你讲，哎，小张哥你也这样讲，好，你想那边修这个爸爸。这个东西的雏形一开始是这样，就是说，因为现在台北市很多地方都不能再烧那种所谓大型的灵厨，就算有时候可能有些家属他说啊，我在南部有认识，我在我在基隆有认识，他做了一件很大件的，可是到焚化炉的时候，不好意思，进不进？那你就还要拿剪刀在那边贴啊，微波微的，然后那个家属其实心就会揪在一起，就觉得说我今天烧了一个那么大的房子，然后进去之后又要被拆的这样支离破碎的啊。那个灵厨是放焚化炉烧吗？不是在场外这样烧吗？就没有地方烧，就是金炉，就是那个，比如说殡仪馆那边的金炉 ，OK OK， 啊，那个就整个拆光光。那时候我记得还有家属问我爸说啊，这我是不是过来烧这张公廊，可以来对，帮他再组装起来。哦，对，所以爸爸那时候就有说，那我们其实就要去符合这样的一个需求。啊，你有带来吗？有，我带来，我看一下吧。好，哦哟，为了因应现在金炉的大小，所以对，因为林楚龙被北部现在有些地方不见得能够烧到这么大的。哇哇，别装了，哇，别装，沙站楼。我来看卖嘞哈，我给大家盖小姐，你把赛季带啊？哈，你把赛季带？我然后那个是塞房车，因为有时候我们要载狗出去玩的时候，因为我们那时候还有养。你把它带的？还有那台是什么牌？上面是米芝比西啊。你不跟我一台变住哎。你有楼梯嘛？有电梯呢，对吧？哈，啊，再搁有一个阳台哈，搁有一个椅子。啊，你把它倒到一间，冲到卡树西啊，来这边里面这间。用一间就对了。主卧啦，啊，上顶头一间哦，啊，搁有佛堂呢，啊，伊泡茶对对。泡茶嘛，来对，来对一边，来对，哦，来对就。待会可以特写一下，小黄瓜，哎，沉香给你对。也高粱酒的对，哦，这物件哦，都可能还跟我们爸个共。你有搞无意思，恁爸遐高粱酒嘞。啊，这还过车呢。我无见吗？有啦，嘛是有啦，对啊，啊，这我们私底下再聊了，我们再准备给你。你敢要甲调一罐酒讲无啊？怎么吹无一白酒啊？啊，你明天搁写菩提心哦。嘿，对，作为修好衣就对了，因为。其实这个烧这种纸扎房屋，就像跟我们讲，有时候这就是我们生人对于我们亲人的一种心意，消失，就是因为，那你也放他一马，菩提心是做殡葬业，哎，今麦去遐都够做殡葬业，没有，这个就是我们怎么讲，我先补充一下，就是说。当初就是会有一这样的想法，因为社会上有这样的需求嘛。比如说，因为我们北部现在有些焚烧，我们看到家属的需要。哇，那爸爸开始跟你批评者，你爸无得洗身躯甲放尿，你无做便所。好，我等你个家姐。你哪得无便所啊？有吗？哦，有啊，套房里面有 ，OK， 好，就是说我们为了因应要这样的需求，所以我们做出那样。那其实那时候爸爸常常跟我讲，因为他知道我会拍影片嘛，或摄影或干嘛的。那其实我那个时候在外面忙的时候，其实我也一直口头上允诺他，或答应他说我要这样做，但是我其实没有做到。那是等到最近这段时间，就好不容易可以沉淀下来了，那我就花了一些时间把当初答应爸爸的事情再重新把它做包装起来，然后拍一个影片，然后因为刚好。再过两天就是刚好爸爸
就是离开第两百天嘛。嗯，那我就是希望说把这个东西献给他。那这就是我就像我们讲，就是我们的心意。嗯，至于爸爸他在另外一个世界，他能不能够收得到，我坦白讲我不知道。嗯，也没有人可以真的跟我讲说我爸收不收得到。对，可是我觉得他的意义在于你在做的这个过程有深深的对父亲的怀念，怀念跟你为他想要尽一点心意，假设他可以收得到你的这个思念跟怀念跟心意。那买的人有没有心意？买谁？如果说这个是在卖嘛，哈，商品，比如啦，嗯，那买的人有没有心意？有啊有啊，他花钱就有心意啊。有啊，哎，我挑的过程就是一个心意啊，我都在想啊，而且坦白讲，这种纸扎屋都是定做嘛。对啊，这我们都会根据定做根据需求啊，对王者的需求啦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过程里面，你说那个王者有没有收到，我都觉得还是另外一回事。可是生者的那个怀念的那个情绪，那个心意呢，有被走一遍的时候，也许我们会觉得可以 do something 的时候，其实是安慰了这个安慰。我们已经没有办法再为他尽任何力量的安慰生的这个家啊，这你个人念没有？对，我个人念没有。哦，差不多半天吧。哦，才半天，哇，那很厉害呢。哦，其实你做这个心情很快乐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是怎么讲，一种心灵上的寄托了，就觉得说生前其实，因为我那时候有在做的时候，自己在想，因为爸爸年轻的时候，我们那时候是没有家。嗯，我们那时候对于家的这个概念，就是一个形象上的家。什么叫有家？是家人聚在一起叫做有家，还是有房子叫做有家？家人在一起，家人在一起叫有家。那可是，当爸爸辛苦那么多年的时候，然后好不容易有个可以居住的家，可是我没有在他心里的那个家居住着。对，那我会觉得说，其实心中有个很大的缺憾，没有办法去抚平。像我们有时候跟家属互动也是，其实有时候我觉得生者是这样子，就是说我们对于亲人的思念，常常会因为说我们自己其实会找很多月的理由来责备自己，觉得自己做的还不够好，做的还不够周全，所以总是会有一个很大的缺憾在心中，有一块没有办法去抚平。嗯，而我们的做法就是在于说，我没有办法实际告诉你说，烧这些纸钱、烧这些房子、烧这些等等的这种东西，我们现在到底有没有用，不知道。但是至少可以弥补我心中的一个缺憾。而且我问过一个喇嘛，我觉得他讲的还不错，因为从他的那个角度去思考，也许我们就有机会把自己的心静下来，把日子能够继续活下去。我问他说，你对放不下这件事情？我有很多感情放不下，小孩放不下，这个放不下，那个放不下。我说，对放不下这件事情，那你的宗教是怎么告？是告诉你要怎么去面对的那样？他说什么东西放不下？我们的宗教不用一辈子来看这个事情，就是不是用这辈子放不下来看这件事情，就是生命是无限的延续，就是说今天这个离开了，就不是永远的离开，所以没有放不下，因为在来世我们会用各种不同的方式，我们会再聚，这个缘分会再聚，也就是说生命会有尽头，可是爱永无终止。他们其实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在看待。然后我就说，那你有想过你死了去哪里？他说那要看你对死亡做了什么准备。我的最近不是很聪明哦，而且他才三十几岁的喇嘛，可是那个气定神闲，我觉得他从小这个宗教的一个洗礼跟训练，他们一直在探讨生跟死跟执着放不下的这样的一个功课，所以我觉得那个是会给你一些想法的。所以小冬瓜，我要跟你讲的说，没有放不下，因为是这世缘分到这个，可是缘分没有尽的，OK， 无尽的。我觉得等一下，等一下再回来。当归你大家大个加素食，每人马虎平易无力的去接触。大家都没去接触啦，那我要住哪一间呢？我们现在做公益大家，对啊，每个人都会去玩啊。阿等你把一结婚，我不会盖多。新闻大话话。所以刚才王老师说，你很赞成小冬瓜的。我刚刚是想说，我蛮认同他的一个部分，就是说，我觉得放不下，只是我问世到现在我最觉得放不下是亏欠跟愧疚。有人说，老师啊，你拜祖，我们拜祖先有没有用？我不知道有没有用。还讲的，就这样吧。小龙哥讲，他烧这个房子，他爸爸收到收不到，不知道。有没有用？有没有用？我们先不用探讨。可是我是用了什么？我是用了我满怀的忏悔在
拜神主牌祖先。我老想讲啊，我过去时啊，那也叫叫不好啊，对你以前那大细声啊，来应吹应记啊，到现在我只能面对着神主牌在追思。这几种忏悔心。对嘛？所以这种重点就是说，其实也回到刚才周老师也讲了，不是一门风水都哦代代好呀，代代好呀哈。那刚刚这个徐老师讲说，根本不相信这个是靠人。其实这种整个的过程就是说，你如果改风水。改阳宅阴宅什么？你不改变你自己的想法，结局怎么会有会不一样呢？结局是一样。借由这个过程里面，最重要还是要改变你自己，这才是最困难的地方。可是很多人都不愿意，为什么？接不住我另外几类，公阿我送回去，阿都先那样，把命理师把风水师当作宝贝，所以宝贝哦就有准好。可是你最后你自己知道。你得到的是什么嘛？对不对？那王老师，你讲啊，这个最近有一个啊小姐去催你，啊，讲这个小姐行为足奇怪，你想哪？你就安尼吼，再来了嘛。我来讲哦，这个代志无单纯哦。安尼啦，但爱拜托你啊，吼。你这个小姐，系安尼，一开始就讲这话。啊，我这边不都要啊，我要夹蛋啊，安尼。然后他就。从那包包的拿起了一个这个菜，整只的都没有煮，这就当着当着我的面这样子剥剥青菜，一家一起生菜沙拉，没有沙拉，对，然后我就问他爸爸，他爸爸坐我旁边嘛，他就跟我说，我讲啊，您昨天那个多久啊？一共大概有三个多月啦，安尼啦，他都拢卖，讲卖，安尼，啊，即嘛，伊讲。他的女儿就是这样子吼，要么就进去做欢乐呀嘞吼，好了，把门换埋呀嘞啦。问啊，有欠变吗？有啦，确实有欠变嘛。因为讲你过去都不会这样子，然后是三个大概三个月而已，就觉得有点问题啊嘞。然后这神明就出了一张签子，嘞，就这样签子。这今天这次问的吼，速度蛮快的，就很简单。正面意思讲，今天说水的对吗？清纯了哈，可以了哈。可是他可以就叫真妹了。可是他已经也将要论结婚嫁，可是因为这发生这种行为哈，人家就不结婚了。哦，就是麻烦了，麻烦痛。即使不来喝，即使各位是被那类的掉。那类的掉，安尼。然后呢，这些自己安尼是君乐何去问圣机哈？你讲你今天再来问神明这个事情，其实你自己心中皆有意的。你自己心里面都知道大概是什么原因呢、啊？然后最后就是这个重点，就这样第三句“于今且看月中旬”哈，这张签诗的这第三句时机点要有两种解法。月中旬大部分第一个就是在农历的十号到二十号这中间，这十中这十天。第二的是中间十五号过后月中旬，可是就这个过后之后才会慢凶势渐渐拖出见太平、哦、可是你看出这种签诗，我就觉得很奇怪。应该是说你可能是过去那段时间运势比较低，在中大概月中旬过后，也许会起运。可是这种签诗的话，你是看变吗？你不可能说你看变不处理，然后月中过后会好啊。这个跟我判断，我个人经验跟签诗跟个人他的这个情形案件是搭不起来。搭不起来，就不能问下去。我会怀疑他，怀疑他的话就问再给你蒙回啊，你出歹计。我就问，我再各追问哈。光我两个疑问说，是不是在15号过后那个时间点才是处理这个问题的？看不见的时机点，说是的。那个时候大概是月初而已，大概还有一两个礼拜。我那个蛋子的蛋长个鬼，你看来我还问，因为既然心都安尼讲啊，我蛮唔敢跟。月中旬过后安尼好啊，那就回去了。回去了之后呢，再换一个下一个来。本宫以前被蒙有几个忙啦，安尼那个老夫妻是大概六十几岁。一共有老师我被忙哦，我蒙几个忙。我这阵子哈，我太拢忙进宫。我爸爸，因为因爸爸往生啊，他来忙，因为因爸爸往生，回来了，咧困咧，因到那个床上，可是床也不盖棉被，都盖树叶，就是咧忙安尼啦。那就觉得我就树叶多的是绿色的，绿色的，因为树叶那边老去，应该是用搭去啊嘛，哈，哎，对，啊，用绿色，安尼，啊，绿色的料，我讲，我问看嘛，我到这个忙到底有什么含义没有？有啦。有啦，这只是确实是只是因老爸去问风水，安尼啊，啊风水呢有欠点嘛，讲有嘛有欠点，啊但是佮出一个签子，咱讲这两个案件哦，我大概让我精神快耗落。